有喜庆金石人，欢迎收看由金石人酒店独家冠名播出的《非诚勿扰》。《非诚勿扰》由水哥叔叔、百岁山特别赞助播出。大家好，我是孟非，欢迎你们，欢迎各位。欢迎黄磊。今晚最刻骨铭心，她是我在社团里遇见的日本女孩，第一眼就觉得很可爱。当时她男朋友回韩国服了兵役，我就陪在她身边取代男朋友的位置。直到有一天，她和我说。我给他时间结束，没想到却听到再一次劈腿的消息。我决定分手，没想到他却以死相逼。那是我第一次报警，见警察局，他不肯分手，却一再出轨。直到他认识了一个帅气的英国机长，才主动离开。这段感情让我心力交瘁。我觉得日本女生可能会同时向往好几个男生，可能是因为男生太多了吧。现在我想找一个居家的女孩子，两人在一起开开心心就好。我问一下，那个有一个跟那个韩国人交往的那个女孩是日本人？是，她是日本人。她是日本人，然后她就特别不遮不掩的跟你说他有一个韩国男朋友。其实是这样子，就是说一开始和他交往的时候，他就有一个，他是在交往着一个韩国的男朋友吗？你说就是我是从当中半路进去的。对，但是为什么他要以死相逼啊？就是你要离开他，他还不同意。发展到后来的话，就是说他是比较喜欢我的了，然后他已经喜欢他了。他这是分两段，你这没弄清楚。他先有前半段，有一韩国哥们儿，然后呢他等于是他的那女孩劈腿，先有的那个韩国哥们儿，后有的他。对，他觉得他能备胎能转正，结果呢那女的并没有转正，说我还跟韩国人好着呢。后来过了一段时间，那韩国哥们儿没了，就剩他了。他又发现那女孩又和另外一个公司的同事出去玩去了。对，情况就是这么个情况。他转正了之后又来了一哥们做备胎了，然后他就觉得分手，他分手那女孩就以死相逼。直到那女孩后来又碰到一个帅气的英国机长，就决定说把他给淘汰了，把英国机长给扶正了。这真是很好。哎呦，六号，你是被这个故事打动了吧？我觉得男嘉宾长得干干净净，蛮符合我的要求的。还有男嘉宾很勇敢，说出了自己有五段恋爱经历。因为我自己的恋爱经历比较少，我希望对方至少有两段以上的恋爱经历，我觉得这点也挺符合我的要求的。好的，我们接着聊刚才这个故事啊，特别有意思。日本有一个词儿，我不知道日语怎么念，写出来的样子有点像福气这两个字，福是那个沉浮的福。 Lucky 是吧？对，这个词儿的意思是出轨，就出轨。这个我到日本好几个庙里边去啊，我有些庙是那个什么求子啊，求姻缘啊，求升官发财啊，有一些庙里边求自己的老婆自己的老公不要福气。对，不要福气。就我其实想问的是，这种状态的女生在日本是极个别还是比较普遍？她说我现在就告诉你，虽然我们俩是男女朋友，但是我告诉你，今天晚上我跟那个同事出去看电影。我呢现在是你的女朋友，但是她是我的备胎。哎，她也不瞒着你跟你说，有这样的吗？然后呢，你还不能说分手，你说分手，她要自杀。你为什么分手？我不就是有点福气吗？你跟我分什么手啊？你有这种情况？有这种情况是吧？来，我想问一下，据你们在日本接触，像类似这种情况，是不是还比较普遍？四号。就是日本人的这种责任观念特别淡薄，所以日本的离婚率特别高。而且大家比如中国人出去的时候说啊我离婚了，但是觉得自己很不好意思，我有一次婚姻经历，但是日本人却以此为荣，他们会觉得我有两次三次。你说的是个别现象还是普遍现象？普遍现象。十九号。我虽然会交很多男朋友，但是我都是一个一个来的。很多是很多，一个个来。看下一条。哎，网友们大家好，现在是美国时间1月14号的夜里吧。
我现在看来《非诚勿扰》今天中国亚洲卫视的周六也是14号的晚上的这个《非诚勿扰》节目，是日本专场第二场，也就是最后一场了。为什么我要录这段回放呢？写专场呢，这里面关于日本那些文化，其实这里面呢很多事情他并没搞懂。首先讲到这个服务器的问题，大家可以看一下视频回放。其实这服务器在他们里面嘉宾说错了，就是说只说或者说只说对了一部分，服务器有出轨的意思。但是还有一种就是做事情很轻率，就不考虑想怎么做怎么做，是带有这个意思。或者说你办公室哟，这个行业这个好赚钱，我就做这个行，做这个是打比方卖酒，觉得好卖，很赚钱。但过一下酒不好卖了，他也马上转到另外一个生意了。中国人现在不是有很多生意吗？这哪个好做，马上一窝蜂大家就做这个生意，这生意不行了，马上再一窝蜂又转到另外一个生意。这个在日本的文化里就叫做服务器的意思，也叫服务器，就是很轻率，没有沉着，没有沉淀。女人如果服务器的话，往往也就是做自己爱，随便不考虑衣服嘛，包括走路样子的，如果穿超短裙啊，不考虑会风吹起来被人家看到下面，就反正就是都是比较轻率，比较不沉着，不认真考虑的事情，会造什么？不是单纯出轨的意思。好吧，这补充一下。另外一点还有一点，就是他刚才说的日本什么一个女人可以同时叫几个男人，这个话错的，完全错误。在日本，但在日本还有在其他国家包括美国有一个这样特点，就是说中国人是不会理解的。中国现在也已经有年轻人也已经放得开了，就是说你交一个男朋友对吧，就约他去吃饭，约他去吃饭或者看电影。在美国，在日本，他们并没有表示两个人谈恋爱，这是一点很重要的。中国人往往你要一次两次，往往，但是你如果盯着他约，很可能就是谈恋爱的感觉。这中国人有一种感觉就是不明说的感觉，但是在日本人里面有一种明说的感觉，一个女的，一个女的爱你，他就说我喜欢你，他会直接表示出来。男的爱你，你也会说啊喜欢你。你单纯请他去外面吃两顿，连续吃两顿饭或者看两顿电影。旁边的可能可以猜想，但是并不表示他们里面两个人真的就是说谈恋爱了，只是觉得我今天有空，你愿意跟我去看电影无所谓。甚至他有男朋友他也可以给你去看，因为男朋友正好在出差什么他可以看。但他甚至还但他还会告诉你我男朋友在哪里，他都会说这个节目里也说了，他会打电话我跟我男生去什么他公司男生去吃饭什么。跟男人去吃饭不等于去跟他谈恋爱，这就是上面很多言语，这个女嘉宾说日本人就是这样的事，其实错了。所以很多人他并不能理解为什么这样说，因为他人们其实这些男嘉宾女嘉宾说白了都是深深地保持着中国的文化的，他们无法理解日本文化。仅仅是年口就像我说了，很多在海外华人啊，他仅仅是拿日元过日本的生活，拿了美元跟美国生活，或者说文化他们都不参加，仅仅是偶然玩玩而已，基本还是每天在家里看中文电视啊，或者做什么事情。这中国人在海外的华中国人的普遍现状，懂吗？因为我在那边我也待过，也试过，我以为他跟我谈恋爱，其实不是跟我谈恋爱，人家就是跟他们一起把出去一起玩，很甚至有时候跟你讲话的风格完全像谈恋爱的事，根本你很懵的。我都碰到过好几次，就是人家比较坦荡，不像中国一定怎么样一定怎么样，他无所谓。但谈恋爱就谈恋爱，两个概念，好吧。今天大师今天就是关于这个，就是这么回事吧。哦，我再补充一点啊，就是刚才一个男的你知道不是被女朋友所谓的女朋友劈腿嘛，反正他说劈腿好几次嘛。其实在海外，不管在日本在美国在其他国家，甚至在泰国或者在东南亚其他国家，你大家别以为中国现在有钱人家就看得起你，不错了。就像我男士来说，虽然我自我感觉我现在是美国人了对吧，但是你不肯到哪里都拿着个护照给人家看我是美国人，人家从感官外观看还是你是亚裔的，还是感觉你人家不可能认为就算我英文很好了，人家也不一定相信我是美国人，或许还是移民过来的，是吧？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另外一点，中国人在世界各国给人家印象是很差的，
就是说你在哪里，人家谈恋爱，人家原则上人家情人交越南男朋友，交泰国男朋友，交新加坡男朋友，或者交其他男朋友，也不愿意交你中国男朋友。就是说中国男朋友，中国女性朋友跟任何外国人就谈恋爱，一般情况下人家不会主动看上你，不会主动看，就是都是很勉强的，能够不跟你谈就不跟你谈，实在没办法才找你。这是一在中国人，人家中国人在人们的眼光里就是这么回事，人家不想不愿意跟你多谈，就是这样。但是又不能明说，就内心都对你有一种瞧不起的感觉，你钱再多的都没有，好吧，就这样。